金刚哦，是指那个有3个意思了哦，它是尖锐的，我们讲说它是破，我们讲在《金刚经》就是破一切物啊，金刚啊，钻石啊，然后破一切东西。通常我们讲最坚固的东西啊，运功经，所以功的智慧，般若智慧，般若智慧可以破一切烦恼。它简单讲就是这个意思。你要去查经典，我今天没有带来。他特别在讲《金刚经》的时候，这个金刚经，他有讲它的意思在里面。他简单讲就是金刚就是锐利、最尖锐的东西，就破烦恼、破除烦恼最锐利。我们通常成佛的最后一刹那哦，入金刚意定，断一切烦恼种子，才成佛。就是说你从初地菩萨、二地、三地、四地、五地断分别起的文字法执，然后最后再断具生起的分别执文字法执，好，得到等觉妙觉，最后要进入成我的那一个前一个刹那，就入那个金刚定，断所有一切烦恼上的种子，金刚定破一切，我们称这个叫做金刚意定，那个金刚那个2个字哈。在要成佛的时候，那个前面那个断尽所有一切烦恼种子，也是要用这个定才能破除。金刚2个字，简单讲就是破一切烦恼。比喻的，那种比喻的，它是因为它是最能破除一切烦恼的智慧，能破除一切烦恼。我们通常讲智慧，金刚像金刚那样坚韧。意思，这个在经典里面有这么解释的，这个意思是这样。我们今天讲的这个教材哦，能够这样子用短短的这样1个多小时的时间哦，把整个《金刚经》整部《金刚经》做一个介绍，让你哪一次就可以对这个《金刚经》有一个完整的了解，这个效果有它的作用啊。像你安尼听过，你有讲我到安尼《金刚经》，就全部就免看那个花点时间。我甚至于连《华严经》我都是这样，一道安尼就《华严经》就这样。但是因为《华严经》太大，所以只能讲前面一品做介绍，《法华经》也是这样，但是它可以让我们对整个经的架构，你别家己去看就容易看，目的在这里，目的是在这里。为什么要讲经用这种方式？主要就是替你整理，替咱经历的。因为我们通常我们学佛最大的困难就是发现佛法太广太深。沙博章塔就困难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如果能够提纲挈领，把它抓到它的纲要，就帮你节省很多时间，你摸索的时间了。像我们下一次，我现在这几天就在思维说，以后我要在这边讲，要讲什么东西，要讲什么题目。让大家能够生欢喜心，那个题目很重要。你如果讲一些枯燥无味的一些经典啊，按照经典这样子，比如说这场文科班来，恐怕没有效果。所以我们今天讲《金刚经》就是《般若经》，下一次我就讲唯识人生，用唯识观来讲人生，唯识人生观。那我这样讲一个唯识人生，你就可以把整个唯识几乎重点都讲到。什么叫唯识？什么叫唯识如意？什么叫物日唯识？最后怎么样转世成智，证那个阿摩罗智？我们讲阿摩罗不是讲第9世，我们讲宇宙人生的差别相就是这个就是有，我现在写一下啊。让我再下哦。试试看。
我也无注意。有我有试过。人生宇宙的相貌啊，人生宇宙，你如果用阿赖耶识来讲，它就是杂染的相嘛，哈，这是阿赖耶识的那个，我们讲这个识哈，这个识是讲阿赖耶识啊，识所现的哦，这个识最后要转成智的时候啊，我们是讲说这个阿赖耶要变成阿摩罗识，阿赖耶识啊，要变成阿摩罗识啊，就是清净无垢识啊，无垢识。就转世成智啊，但是这两个是，这问题就是说这两个是同一个体性呢？它有没有一个同一个体性呢？这个在正确的说法就是说哦，阿摩罗识是阿赖耶识的那个环灭相，我们说它就是它的环灭相。灭相，唯识学最难搞的就是这一点啊。它有一个叫做实相唯识，一个叫虚相唯识。实相唯识，它是把它叫做本有啊，这个种子是本有的。虚相唯识就否认本有，他就说这个阿摩罗识是属于环灭相，它就是清净无染的。清净无染的、无漏的清净无漏的、无漏的东西嘛，清净无漏。那么阿赖耶识是有漏的烦恼，有漏的这些东西嘛。世间一切法都是这个有漏法，有为嘛，有为法有漏，都是阿赖耶识一直显现出来的东西啊。但是这个我们怎么样变成一个清净的无垢识转这个识成智呢？它就是问题，就是说我们是不是本来就有这个种子本有这个种子无垢的种子呢？那么实相说有啊，虚相说没有啊，没有这个非本有没有这个没有。那没有本有这个种子，怎么样让这个识变成智呢？他说这个是熏习。它是熏习，后来熏习啊，熏习啊，熏的熏习。我们为什么我们这个染污的世间就是阿赖耶识的世间嘛现前的这个世间，但是我们也有想要修行成佛，到最后成佛，假设把所有的不好的东西都变成好的。那这个不好的东西是我们知道这个杂染的，我们都有。那么好的东西是本来有这个种子吗？虚相唯识说不是，它是借着如理思维，借着熏习，闻熏啊，闻熏习啊，听闻佛法嘛，听闻熏习，闻思修啦，闻熏习，然后把这个如理作意，闻熏习跟如理作意，把这个阿赖耶识里边的这些杂染的这些对峙灭除，所以这个叫做灭阿赖耶识灭，就现出阿摩罗识。它是靠着这个闻熏的力量灭除这个杂染的不好的这些东西灭除，阿赖耶识灭就变成阿摩罗识环灭相，环灭相。所以这个两个就你说它就是也不能说两个不同体啊，所以在这里边困难的点就是说，唯识跟真禅唯识中
跟增长维新哦的说法就有一点，唯识宗是讲这个杂染的东西生出整个世间这一些现象，但是要染要变成净哦，染要变成净，杂染的东西要变成清净的阿摩罗氏，这有一点困难。增长唯心它是真如缘起的，它是由我们自性清净心真如，然后由真如里边一切法依这个真如而生，所以在大乘起信论讲说，生灭与不生灭和合，名阿赖耶。阿赖耶是它是不离这个真如，不离哦，两个是真妄和合。它是既然是这样的话，它清净的真如怎么会升起染净的这个的东西呢？这个清净的这个真如嘛，怎么会变成生出这些杂染的这些世间的这个东西？它困难就在这个地方。所以他讲真妄两个是和合，真妄和合名阿赖耶，真妄和合生灭不生灭和合名阿赖耶。但是这两个东西说法不同，但是也没有不要把它看成冲突了。其实它就是不二了。真妄本来就是不二，空有本来就是不二。真跟妄两个就是不二了，不二。即妄即真即妄即真我们如果用即妄即真、空有不二来看的话就很容易了解这个世间。原来你用唯识宗的说法去讲也通，你用增长唯心、真如缘起的说法也通。我举一个例子讲到这个人宇宙这个染怎么变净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必须。所以说生死即涅槃大乘佛法就是讲生死即涅槃，涅槃就是烦恼灭、苦灭，一切都止息了，就是涅槃就是清净无为所以这个东西它就是即生死即涅槃不离生死，另外有一个涅槃相，有为无为，它不是两个，无为清净的无为不是离开有为，有一个无为在那里，不是。它是即有为的当下，知道它的空性就是无为，体性、法性。有为这一切世间生灭法的体现就是无为的空性，所以叫即妄即真。我举一个例子以前我们说太平洋这个地方有一个，这个是太平洋太平洋这个地方台湾在这里，假设台湾在这里。那现在关岛这个地方形成了低气压，然后慢慢的演变成台风，由小变大，然后渐渐接近台湾，然后到最后可能是通过，可能是转向，对不对？说不定就通过台湾海峡，都不定好，我问你这个台风它是怎么来的？它是由于气象的条件形成一个低气压，然后慢慢的发展，形成一个小轻度台风、中台风，慢慢发展。那么这本来是一个海水清净的海水平无波的海水海水就是我们的真如本性那怎么会取这个妄？这个就是妄，海水就是真那就是因为在真如这个海水里边，你有无明风吹，无明风吹，风平浪静的海水里有无明的风吹，就升起了各种气象条件因缘产生，就升起了低气压有台风的产生，然后慢慢这个台风就慢慢的靠近台湾，最后我问你，台风从哪里来，又到哪里去？都是在海中它最后也到海去这台风哪里可能一直绕个不停，到最后也是会没有嘛，对不对？它
这到时候嘛是无去啊，啊一对来，就是海来啊，从哪里来？啊去哪里？还是去到海呀？啊，你就知道哦，原来这个妄就是真啊，妄不离真啊，妄的当下就是真。你这样在妄里面就看到啊，原来它的法性体性就是真。妄就是我们的生死啊，涅槃就是真如，还是平静的心，平静的心啊。真如就是平静的心啊，无波浪的海水，像一面镜子，大圆镜子那样，它就是我们真如本性。但是在这个真如本性里面，为什么会生出这些妄想、茫哪妄想？那就是你的无明，不了解人生宇宙的真相，才会起进这个中类。依缘依他起，依他起依他起。法师那个用蓝色的比较蓝色。这个对蓝色。依他起，它是因缘所生法，因缘法，有各种因缘法，就依这个因缘，依因缘而生起这一切法，叫依他起嘛。那么这个依他起，它本来就是如幻如化、无自性的东西，但是依他起怎么会变成很可怕的我们这个众生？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个，你在依他起里边，你给它安立名言。我们人生宇宙有3个东西造成我们人生宇宙的现象，一个就是名言。我们都是活在这个名言的世界，你只要有名言哦，只要有名言出来，你这个依他起就变成偏计时，就变成偏计时。只要有名言出来，依他起就马上变成偏计时。所以依他起实际上只是一个刹那，一点点。你6根接触一个6层影像的时候啊，那升起的那一个脑筋里面的一个认识，看到这个依啊，你的第一个印象，那就是依他起，因为这是因缘所生的。但是你给它取一个名字叫椅子以后，就变成偏计时，你就开始执着，这是会当这这是创伤，因为咱有些人在学，有人在学啦，他就是偏计。而我们就是活在偏计之中。如果有一天你能够了知这个偏计值都是空无所有，都不真实，依他起如梦如幻，那就是误入唯识性、偏执之性，误入我们的心法性，体证到我们人生宇宙的真实相貌，就是这里。所以这个名言，宇宙人生的第一个缘起的现象，差别现象就是名言。第二个就是见，尤其是我见烦恼、爱见烦恼、爱烦恼、见烦恼、爱跟爱见。第3个就是业，有业就会有各种生死轮回。人生宇宙就是这3个东西，这个都是有根据哦，这是《摄大经》里面讲的，这个经典里面的东西。我现在在强调的就是这个年龄的可怕。这个依他起没有什么好怕的，因为一切东西就是因缘所生法，台风就是依他起。在真如本性的平静的大海里边升起的这些都是依他起。但是你如果给它取一个名字，这个叫天鹅台风，那个乱的开始报道它是大风半径多少，行进速度多少，你就开始紧张的开始观察它气象报告，就开始看它会不会登陆台湾了，开始这些都出来，这都是偏计值。我们都是活在偏计值中。有一天你如果了知这个偏计值都是假的，依他起是如幻如化的，你就误入为是了，就了知人生宇宙的真相啊！原来就是妄不离真，真属佛。我们学佛就是要懂这一点。名言呢？他先问了，名言就是你写幼稚园，从你幼稚开始到小学、中学、大学，你教的是什么？就是教你认识这些东西。无你你边出社会，你边那做工作。名言就是我们学生小时候受的教育。
啊，你没有名言，你怎么知道我要讲什么？你怎么要告诉别人什么东西？没有名言，你怎么样讲？你怎么说？啊，你怎么样告诉人？在清净无染的状态之下，为什么会产生出名言？就是你为什么会来出？这个我们讲无无名是怎么？就是妄怎么来？就是因为有无名，无名就是不知道宇宙的真相，叫无名，不知道。你这个告诉你这个世界是假的，你却偏偏认假做真，这样子。我们学校的教育，从小受教育就是教我们这样子的。从小你不是在该教人嘛，就是你不爱安尼，啊个看当探钱，看当拍电较漂亮，等等，就是这样教你。整个这个这名言的可怕就是在这个地方，名言一生，你就落到记录分别。一落入记录分别以后，你就开始照做流转不息，生死轮回不退。讲出来道理就是这样子而已，就是因为我们，所以我们看佛经一定要抓到这种重点，说穿了它就是这样而已。为什么你看不到呢？所以你看这款话我对恁讲，我伫最近是甲伊讲几百遍逐遍嘛，你甲讲安尼，说穿了，就是这么简单，啊啥你各种听无？老师，我试图解释那个世界观问话那个意思，他说，一个人假如入了空性了就是已经进到了必亲近本性之后，他还会起无明，这一回事。是不是这样？不是这样，我的意思是说。本来亲近，本来就是亲近的，并不是后来悟的。不是本来就是亲近，我们要悟的也是这个本来亲近这个东西。那我们悟到亲近东西，这亲近本来的佛性之后，以后还会不会再起无明的？就是你成我以后会不会再变众生？对，就是那个这个就是如来藏系统的3个问题。对，经那个圆觉经里边是金刚藏菩萨问的3个问题。我的问题是没有悟入，没有修行，本来自信心境，无明是怎么出来？它怎么会变有无明这个东西？那有名言这个东西，并不是悟入之后，然后我又被污染了。我的问题不是这一点。你说无明是怎么来？对，无明怎么来？就是风平浪静，为什么会不有开放？就是空性不爱缘起的升起缘起法的升起，一切法因缘所生法，它就是缘起的东西吧，就是缘起的东西。缘起的东西，你问说为什么这个世界会缘起，等于问这个意思嘛？为什么会有这个缘起的现象呢？不是，我不是这个意思。缘起不一定，缘起不一定有无明，缘起不一定有无明啊。对。一亲近自信起，缘起不一定会有无明。那无明听起来就是一个本来不应该存在，而且莫名其妙的东西，然后有后面的名言啊、见啊、业啊，然后变基础子，然后让我们人生变得很多妄想。对。巴慧真法师，我可以跟他分享一下。你分享。第一点，我们今天有一个问题我们都用想的。我们这个东西唯识跟尊常它是同一个东西。对。唯识从相上去了解唯识性，一样的。尊常是直接看到性，亲近的性，而延伸的相。这两个这个中间它没有冲突，今天不管是用阿赖耶识或是阿摩罗识，它只是转极形，这个形状会改变，但是我们的体不改变。我们一定要先有一个观念，善哉，众生都有如来德相，只是因为妄想执着而起。我用个比喻啦你说我们的体尊常，那种补救。唯识是从相上去看的性，亲近的性。尊常是直接像禅宗直接看到明的明白真心，然后去开展。因为明白真心以后，你无明就没有了。我用个比喻，咱一间比如说台南有个监狱，我们这个监狱空间在
在圣轮不增哦，在凡夫不减。伊虽然关做点烦恼，歹人以后，这个空间没有好坏数的。啊，这个烦恼如果关哦变好人，也会增加改变。增加改变是什么？咱的意识啊。我们今天要掌握这个性，这个尊长，这个体。咱拢即种开始啦，咱无倒转来，回因基因，咱无去，咱拢用手啊煮饭。咱今天是要透过种种方法，回到看到我们清净性。当一看到清净性，你就发现无明也如梦如幻，无明也是我们艺术去想出来的。你就倒转来看到咱清净的体了，一切就解决啦。就唔能够想讲吼，是较清净的物件，较会去生迄个物件，袂。因为这是咱的心声。我的问题不是这个。不是这个。哎，这个师兄刚才讲，我问题是不是？所以你现在了解是讲，为数这个系统是要成立，相去看到性，啊，尊长是从这个明心看到能生万法。你先爱甲树立这个观念好啊。啊了，阿赖耶识跟阿摩罗树啊，它是凡夫变成圣轮的一个阶段，它形状种子有改变，种子改变哦。从恶的种子变成善的种子，因为种子是缘起的哦，种子不是既有的哦，不是既得哦，种子是缘起的，它缘起是储存在这个叫清净的体系里面，所以种子是功能，它是功能。啊，当我们发现，透过修行发现，原来我们有清净的体了，从此用根本住的时候，这清净体了，你就知讲啊，我过去的意识，我拢想来，我甲安利下面呢。那个明年，那个建赖，那个业都是希望的，还说这样说，安尼无名的话，问题在这边。这是后来的，对。现在问的是前面。无名就是无风无浪到我知道。佛讲不要有俗数无忌。但是后来师兄讲后来。你现在我有一个比喻哦，我知道你意思，我知道。佛有一个比喻说，这个剑，咱字写着吼，咱就讲啊，这个字伫做来，用啥来做的？顺人的种性写的，唔通安尼做。咱即唔通想讲，我较会无明，修行不要去找那个原因啦。你要找原因哦，永远找不到。马上把剑拔起来。你即唔通去想讲吼，较会尊长的、清净的，啊，较会生迄个污染的，你永远找袂到，那就俗数无忌，不要落入那个东西。修行如果那个堕入叫做非因基因。参考一下那个《大圣起心论》那个有在讲一念不绝啦，无明起啦，生三气长六。一念不绝的时候就无明。对啊，有因有缘，即世间。就是讲啊，心生种种法生，心灭种。咱今仔有这世间是心生。现在你跟着外面的劲跑了就。当你心不生，回到本体的时候，你就发现这世界哦，原来是平等，没有好坏是非。这个很重要，这个会因机一定要从这个根本下手，不要再找那个东西，那个不是我们修行那所的。有病了马上出药，把药医好，病就好了，不要再说我这个病从哪里来，我病是水感染我的，那就没有办法找到。我问这个问题是因为刚才师傅讲课的时候他提起。对，我是用这个方式给你。师傅因为讲课有提起，但是他后面没有再讲，所以我才会问师傅这个。对，哎，你这个也是让大家有一个。你这个问题让大家可以有一个交集的，非常好嘞，对不对？可以大家分享这个交集嘛，对不对？这个是缘起啊，对不对？整个生命就是一个道，整个生命就是一个道，对，就是一个道。我们就是要从大无明里边从。粗到细，慢慢的一直碰触到最根本的那个无属无明的源头，然后再用智慧的，金刚一定这个智慧的，哎呀，看出原来这个无明啊，很空，本来就没有啊，自己家己不知去安尼无中生有啊，本来就是空啊，所以无明活现即实现嘛，幻化空生就是法身。这集永嘉大师他证道悟道的时候讲的话，然后我们就是一直在想，那这个无明以上啊，结果永远就达不到，才会有这个问题。
我现在问你们大家了，佛在菩提树下开悟成佛的时候，他看到的这个世界是什么样子？